疫情冲击的日子，口罩的背后有多少不为人知的担心与焦虑？失业两年，现在又遇到疫情，让我觉得很彷徨。安利与阳光基金会、台北市妇女心知协会合作，推出爱心口罩，不只保护您的健康，也保护了他们的生活。感谢这次的机会，让我重新找回信心，也能够将自己的专业去帮助更多的朋友们。这是人人人人人的生存下的真实，让全家人安心了。爱心口罩的背后，更多的是感恩与希望。所有的利润将捐赠安利希望工厂慈善基金会，帮助更多偏乡弱势的孩子。有能力付出就是幸福，邀请您一起守护我们的未来。